我才22岁，我的大姨妈就凉了，她要走啦。姐妹们，你们大姨妈一般都来几天呐？关于大姨妈这个事情，我真的好心累呀。平时有很多宝宝都会在我的视频下面说，我看起来气血很足，大姨妈很好很准的样子。天老爷，每次看见这句话的时候，我心里面都在猛猛落泪。你们知道吗？我才22岁，每次来大姨妈，她就跟在医院被下达了病危通知书一样，每次才来第2天就只吊着一口气活着了，不到3天她就嘎了，你敢信吗？每次我都怕她下次不来我家玩了，然后我就怀不上宝宝了。我倒是买过一次中药吃了之后感觉还是很有效的，让我又燃起了希望。可是最后一个疗程熬药的时候，我给它熬干了，就这么没了，败在了我的手上，一整副药都没有吃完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上天要亡我大姨妈呀！身体虚得很，我每次躺在沙发上剪个视频，我站起来都会脑子发晕。有没有和我一样的姐妹？快救救我！你話鍾意聽我講白話，你話鍾意聽我講八卦。